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日更频道的中国政法大学教授赵宏，他在今天就发表了一篇文章，就公开指责健康码在郑州这个存款户抗议强制红码事件里面被人滥用，就主张呢这个新冠病毒降了做乙类乙管之后呢，这个健康码的合法性就不存在，应该呢是要它撤底退场了。咁澎湃新闻呢今日就铺咗一篇叫做新冠乙类乙管之后健康码还有存在必要吗，咁呢个文章呢就讲緊啦。在2022年12月13号中国呢官方正式宣布下架咗呢个行程码，但健康码呢仍然仲喺度用緊嘅，而呢个健康码嘅使用频率呢係比行程码嚟得更高，早就已经成为呢疫情三年嚟呀我哋嘅新型智能身份证啊，文章亦都讲到啦。最初咧，因为防疫需要啦，健康码咧喺信息蒐集上边咧系冇任何阻力嘅。大部分市民咧都表现得相当之配合，但系表现出嚟嘅无差别全员蒐集、实时蒐集同埋事无巨细，好容易跨平台转移。認證可以長期保存的特點呢就隱藏著一些叫個人私隱洩漏和數據監控的巨大風險了。這個文章指出了在防疫的特殊需要之下，健康碼在中國的個人信息保護法有關敏感個人信息的處理上面呢未可以得到一個嚴格遵守，就好像之前患者確診之後呢官方就會公布確診之前的一段時間內的全部行程軌跡，就令到患者的私生活圖像呢是徹底曝光在大眾的視線之下，甚至乎呢是會被人惡意描繪無端攻擊，令到人呢覺得好像在監控之下做一個裸奔啊。個文章呢甚至是指出了包括政府在內的數據蒐集者呢是很容易濫用數據，亦都很容易呢根據數據的結果對人群進行一個數據上的操作。那一個典型的事例呢就是2022年6月所發生的河南鄭州存款戶抗議風波，然後被人強制紅碼的事件啊，不單止是彻底超出了防疫的目的，更加是极大去损毁了个人对政府信息收集和数据处理的信赖，而地方政府呢喐啲就对全域的居民呢俾呢个红黄码，甚至乎是增加埋弹窗的功能，更加是成为了一刀切和层层加码的典型代表。咁呢个文章呢亦都讲到啦，喺优化防疫嘅新十条執行之下呢，再加埋疫情蔓延啦，好多人感染咗啦，但係呢只要唔进行核酸检测呢，健康码就继续系绿码，咁说明咗啦健康码呢已经唔可以作为个人健康状况嘅表征，再加上而家新冠病毒降咗做越来越管，在防疫手段的传废和转型问题呢最令人关注的应该就是健康码了。文章上面就讲到了除了疫苗接种信息可能会在危重病人诊疗过程里面为医生提供依据之外呢，健康码的历史使命其实已经完成了，而且呢亦都是伴随着中国政府对防疫从紧急管理转向常态化管理呢，健康码所依附的合法性基础就不存在，所以亦都应该呢是同行程码一样在个人生活入面彻底退场，同时健康码退出的时候呢所收集的个人信息亦都应该呢是要彻底删除的。咁文章最后讲到啦，佢话呢未来呢就希望健康码、核酸码、场所码呢可以在日常生活入面彻底退场啦。毕竟呢作为活生生个体呢人生就不可以由呢啲咁样嘅符码所决定。咁呢个新闻呢喺澎湃新闻嗰度出嚟嘅。咁都算系官方媒体嚟㗎啦。咁官方媒体上面呢系可以有呢啲新闻系批评呢个健康码系要佢退场啊。如果呢啲媒体上边都可以登得出嚟大肆报道嘅话呢，咁呢个健康码退场嘅日子呢我相信应该就不远㗎啦。同埋而家呢基本上好多地方都已经系唔再查验健康码。就算呢你喺大陆嗰度叫做旅游啊或者系周围去玩咁样啦，其实你而家呢已经都好难见到核酸检测站。包括呢健康码亦都唔会再查验嘅。
咁而家2023年啦，咁希望咧呢个健康码系可以喺今年之内就同我哋讲拜拜啦。好啦，咁今集咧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大家有咩想讲咧，下边留个言啦。咁我哋下集再见啦，拜拜。